小金是吗？谁在月光下拂晓天香，当初是谁在伞下与我共思量，当初是谁手指着天边的方向，而今又寻谁红尘两茫。谁不曾痴痴爱过一程苦一场，后来恰逢了某个情形而感伤，天来的悲伤却挡不住自己为情侥幸生还的胆量。这么多牌子几度春秋，自古人去人留，散落的誓言才是同行的缘由。原来昙花满山，缘不了了烟柳，人困在旧枕里锁住深秋。红尘如梦悠悠，自古几人白头，染过年华在叹当时欲说还休，可不是人间凡，民心起死不休。柴米油盐之间的路，小心，要什么？执手。